你们想不想听一听一个美国普通工人的职场烦恼？反正我已经在家听了3天了，不说出来我自己都快憋坏了。关注我很久的朋友都知道，我老公超爱他那条流水线，爱到一种常人几乎无法理解的程度。厂里的领导几次劝他调岗，说给他升职加薪，让他去做管理层，他都一口回绝。理由很简单，他只想待在那条流水线上，做最普通的工人，去触摸那些零件和机器。所以啊，我们的日子过得确实不太宽裕，甚至可以说有点抠抠巴巴的。但这又怎么样呢？我们两个都是能从生活里面找到乐子的人。我是那种看着一棵树能够看到风从土地里卷起，看着一朵蘑菇能够看到泥土在自我诉说的人。而他呢，是个能把流水线上每一颗螺丝钉都当作宝贝的机器迷。我们俩凑到一块儿，日子总能过得有滋有味。老公之所以死活不愿意做管理层啊，就是因为那意味着要和很多人打交道，而他喜欢和机器相处，而不是和人。偏偏真正让他苦恼的却总是来自于人。他所在的合资工厂员工很杂，有黑人、白人还有华裔，大多数同事都喜欢和他在一个班次工作，因为他认真踏实，愿意帮助别人。流水线的产量只要有他在就能稳稳的破纪录，大家甚至觉得和他一起上班就可以轻松点，甚至还能偷点懒。可并不是所有人都喜欢这样，有人觉得他太卷，把大家都拖得不得不跟着卖力。虽然会破纪录啊，破纪录会有免费的热狗吃，但那些人就是宁愿摸鱼也不想动。老公这次的烦恼就是因为一个摸鱼的同事，这个同事是个黑人。黑哥们，本来和老公关系还不错的黑哥们，这2年来啊，他工作的方式一直都没怎么变。他的一只手就在流水线上面慢悠悠的干活，另一只手就是刷着手机。好在，就是遇到好笑的段子，他还会念出来，然后老公不抱怨这个事情，还会乐呵呵的听。可惜时间一久啊，这哥们就越来越懈怠，他越来越熟知厂里的这个规章制度，所以知道该怎么给自己请假，于是动不动就编个理由溜走。不是说机器打到了自己，就是说家里有事，不然就是说旧伤复发。小人之过也必闻。但是老公心宽，他想着反正他一个人干也能破纪录，就没有计较。可这次不一样了，正好赶上厂里1个月1次的大扫除，老公被分派去深度清洁，就是拿着喷雾到处擦拭嘛。原本他常常负责清洁管道，那活又脏又累，还容易被人踩到头顶。他被踩过3次，每次都是找管理层来做个培训提醒，可没人把这事改进，没改进。后来他索性就不干了，把这差事交给了新人，自己转去擦机器。擦机器本来是那个黑哥们的任务，清洁剂很强烈的，需要喷洒均匀之后用专用的抹布去擦拭。可是谁知道呢，那哥们突然跳了出来，说老公把清洁剂洒到了他的身上，还嚷着要请假去看病。更离谱的是，他还把这事儿上升到了种族歧视，说这是故意针对黑人。老公听得一头雾水啊，因为喷药水的时候厂里几乎没人，他只是想趁着午休做完，下午就能继续拼产量。结果这锅却被硬生生的扣到了他头上。管理层把他叫到了办公室调解，黑哥们坚称自己受伤了，嚷着要走。老公解释半天，说自己根本没看到他，可对方铁了心要请假。最后管理层拗不过他，准了假，就留下老公一个人谈话。管理层还算清醒啊，他看着考勤表就摇头，说这个黑哥们啊，每一次请假都是循规蹈矩而取巧，表面看似规规矩矩，但实际上每次都是在小心翼翼的钻空子。他法外有巧啊。请假次数确实太夸张了，管理层觉得这次估计也是编的，可说到底都合规，他们也没办法，只能不了了之。现在能做的就只有等黑哥们自己把病假的那个病历单给他们拿来登记。老公回家后就把这事讲给我听了，我气得跺脚啊！一个人摸鱼也就算了，还敢反咬一口，想把责任甩到我老公头上，这不是欺负老实人吗？我立刻问老公，能不能让工厂调监控啊，把事情查清楚。结果老公说，美国这边的监控不像国内那样，平时不能随便调出来用，尤其涉及到员工隐私。我整个人都惊了。在国内，监控就像随时待命的证据，哪里有纠纷调出来看一看不就好了？
清清楚楚的。可是在美国，他们更强调隐私权，我不能理解这个隐私权。监控我觉得就是很正常的东西，可是他们更大是为了重大事故或者是安全问题，而不是日常矛盾。这是这种文化差异让我第一次切身感受到了什么叫做制度上的不同导致的误解。第二天老公也下班回来就说这件事情。他本来想找那黑哥们解释清楚，可是对方根本没来上班，请了病假嘛，管理者也没有再找他谈话，大家都很忙，谁会把这种小事放在心上呢？可我觉得这根本不是小事被冤枉的人心里最清楚冤枉有多深，而真正知道祸端的人早就路忧之大吉了。讨厌。第3天也就是今天，昨天老公还是一脸沮丧的回来，告诉我那哥们又没来，事情依旧没有结果。他甚至还想着，如果能够当面解释清楚就好了。当面解释清楚，我实在忍不住了，我就对他说，这不是解释清楚的问题，换作是我早就想办法让公司开除他了。一个无所事事、欺负同事还影响整体氛围的人，为什么要留着？老公摇摇头说，他们合同里面写得很清楚，公司不能随意解雇员工，除非合同到期或者员工主动离职，否则就要赔违约金。听到这儿，我只能叹气，容许了老公的善良，但在我心里却忍不住嘀咕，这是愚善愚善。可有时候我又觉得与人不求备，俭身若不及，也是他始终能守住自己的流水线，守住他热爱的那份简单的原因。孟子云，图善不足以为政，图法不能以自行。只靠制度是不能解决人心的问题的。无论哪个社会的制度都多多少少有漏洞，无论哪里的人心都多多少少会有偏差。可他但行好事，选择不去较劲，不去斗争，只是低头干活，把心思放在产量和螺丝钉上。也许这就是他对生活笨拙的执着，也是我爱上他的地方，也是我要学习的地方。我站在他身边，一边为他不值，一边又被他这种愚善打动。人与制度的角力未必有答案可我们能选择的是以怎样的心去度过自己的日子。不患无谓，患所以立，对吧？希望我对老公的观察能够让你在忙碌和琐碎中看到坚持和善良的力量，也盼着每一位对不公和无奈的人都可以依然选择去尝试，用自己喜欢的心态去度过每一天。谢谢你愿意共鸣，谢谢你愿意陪我看完这些平凡却真实的生活，谢谢你听我碎碎念，你要温柔，你要包容，谢谢你。